那 Jerry 应该要来带我们静心哦。嗯，进行我们就自己进行吧，没有开玩笑。来，我们大家一起拿起自己手上的这一杯茶杯，不管它里面装了什么茶，我相信大家都准备好了自己手中那一杯最适合自己的那一杯茶。我们让自己深呼吸，慢慢的把身边所有的那些烦恼，暂时的都先丢掉，回到自己，跟自己相处。你可以看看杯中的这杯茶，你跟它连结。在这杯茶现在变成这个样子之前，那些茶树，那一块茶山，那一个空间，我们跟整个茶山连结，进入到那个空间里面，它会带给我们什么样的氛围呢？把这一杯茶杯端在手上，去感受它背后的能量，去感受每一棵茶树它所带来的，要给我们的滋养跟贡献的那一些高频能量，我们去跟茶树连接，去跟茶山连接。在连接的过程里面，你会发现，它会帮我们打开另外一个新的空间，而那一个空间一直都在，只是我们是否愿意静下心去接收那边能量的滋养跟贡献，让自己打开自己身上所有的能量场，去跟万事万物做连接，尤其是我们手上的这一杯茶。然后慢慢的，我们可以小小的一口去跟这一杯茶汤，让这一杯茶汤用它各种的方式来滋养我们，不管是透过香味，透过口腔的震动，透过身体的任何的五感，去让这一杯茶汤进入到我们的身体，去代谢掉在身体里面所有的烦恼，去洗涤我们身上我们最近刚经历过的所有的困难。然后我们自己跟这些茶汤一起进入到同一个意识空间里面，在那里面，茶树对我们没有任何的评判，在整个大自然里面，他们是无条件的接纳我们。
我们可以想象我们在那个茶树里面，在那个城山里面，张开双手，去跟每一棵茶树抱抱它，摸摸它，去连接每棵茶树的背后那个高龄的能量。还有整个大自然，每一天就是这样子的去连接、接收天地日月的精华。我们把那些能量往自己身上拉过来，去拉动每个茶山上面的所有滋养的能量到我们身上。然后我们再让自己跟整个地球做连接，把身上多余的那些能量让它转化，去丢到地球里面，去接收日月精华，把身上的所有你不要的那些能量往地球送出去。我们就很简单的坐在自己的茶席空间，手中有一杯茶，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地方获得能量的交换，持续的让自己放松，持续的去连接茶树、茶山整个空间里面的所有的大自然的能量，往我们身上拉过来。张开双手，没有任何的防备，就去连接所有的能量。让自己完全的放轻松，想象一下，现在我们就站在那个茶树的森林里面。现在抬头，你就看得到月亮，你就看得到所有的茶树就在我们身边，而它们的能量持续不断的从宇宙来，从月亮来，经过所有的变数，
经过在那现场的所有的小花、小草、土壤、岩石，所有任何的能量都为我们所用，而我们就只是放轻松，去让那个地方的能量进入到我们的身体。时间的关系，再回来再喝一杯茶。就是在那个空间，就是在那个环境，对我们没有任何的评判，有的就是无条件的爱，无条件的供养、供应所有的当地的能量给我们，让我们好好的接受。我们再倒上一杯茶，去好好的跟我们今天有缘的这个什么树、这个森林里面的所有的能量，透过这一杯茶，你身体里面送，去好好的感受那个地方带给我们的所有的滋养、贡献的能量。就是那个氛围，就是那一道光，它就是茶树爷爷对我们没有任何条件的这份爱，就在我们手上。如果我们每一个礼拜都让自己这样子静下来的这个时间10分钟、20分钟都好，每一个礼拜持续的跟不同的地方、不同的茶树做连接，你会发现我们的能量在跑会非常的快，我们每一个人的频率会一直不断的向上拉升，在向上拉升的过程里面，我们的心会越来越稳定，我们的中轴、我们的能量会越来越安稳，然后每一个人的显化速度也会越来越快。这个就是喝茶可以带给我们的最直观的好处。真的非常感谢有这样的机会，可以在线上跟大家一起分享。今天时间的关系，好像我们没有办法再继续聊太多，但是欢迎大家持续的跟我们一起分享，你喝茶的路上，你有什么新的发现？好不好？我们下礼拜一同一个时间线上，我们再一起喝茶。非常期待听听大家有新的发现，我们一起学习，一起成长，一起让自己越来越好。最后这一杯茶献给大家，今天谢谢大家一起线上的参与哦，感谢大家，下礼拜再见，拜拜，谢谢，拜拜，谢谢，拜拜。拜。拜拜拜拜，下礼拜一同一时间再见，拜拜拜。拜。拜。